啊，感恩那么大咱们观世音菩萨，啊、感恩师父。啊，嗯，我是41年属蛇的，我在这儿首先感恩一下我们公修组的鸡统修，他说让给我的号，感恩他。啊，我是一个肺癌晚期的患者。嗯，我相信台长给我看一下，现在我的那个癌症的状况怎么样？41年属蛇，蛇的，嗯，我看看你的肺啊。好。啊，老妈妈，你的肺主要是左半边非常不好，左偏中，左边边偏中都不好。啊，你做过化疗了？刚刚在做。嗯。老妈妈，你知道吗？你有一个猴子。在你身上，我不知 在肺上，在你身上啊，猴猴精啊，在肺上吗？对，我原来是肺癌在右边，现在扩散到左边了。你看见了吧？一个猴子啊，哦、你赶快把它念掉，不念掉它还会弄你的。我已经念了1450张小房子了，还要念多少张？他还要800张。哦，好，没问题。这个猴子可能是你们乡下的时候啊。你们家里有过这个杀业，可能杀掉过猴，我不知道是谁弄到你们家里了。我不知道，啊、老妈妈，你有一次差点走掉，差点死掉。是好多次了。啊、菩萨保佑。你现在几岁啊？十足74了，7年就是那个关节的。我先看看你有没有你的阳寿还有多少，因为有阳寿的话呢比较容易救，如果阳寿没有的话呢，你只能放生来延寿，明白吗？好，你是70几啊？74。嗯，老妈妈，你阳寿还有，啊，阳寿还有，但是呢，你的折寿折掉也不少，因为你年轻的时候有杀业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这儿我就顺便问一下师傅，我那个放生，我在国内请同修帮我放了15000多条鱼。可以，你还要放6000条。好，好，好。老妈妈，我看看啊。你现在我看到的左肺啊还是比较严重。我说一句可以吗？我主要待在右肺，现在扩散到左肺。老妈妈，你记住，右肺它已经不动了、哦、已经不动了、哦、现在是左肺它在运作、哦、就是说在扩散，所以这个地方危险胜过你的右面、哦、老妈妈听得懂吗？听懂了，听懂了。你听我话。好，你一定要吃全素了。我吃了1年多了。你念过其他经没有啊？我以前修净土的，也都是念出净土的一经、哎哎、老妈妈，你现在跟菩萨讲，我暂时还不想走，我想多度人，现身说法。好，我现在学心灵法门了，好吗？好啊，因为你学心灵法门之后，你说我暂时还不想离开人间，好吗？好，嗯，因为你要是一直念经说我要上天上天的话，他也会菩萨慈悲的话，也会有时候提早把人带走的，明白吗？我每天都跟菩萨这么说。嗯，你现在念阿弥陀经吗？现在就是得了知道肺癌以后，我每天念3遍自修经文阿弥陀经。哦，你现在暂时先停一停吧。好好好，那 好吗？好好。你虽然痛苦，但是你如果想活在人间，那你还是要受点苦，先学学那个念心大悲咒心经还有礼佛。我礼佛每都是5遍。好吗？每天5遍。嗯，心经49，大悲咒27。哦，等等老妈妈，我还看见一个人。对不起，对不起老妈妈，我还看见一个人、嗯、一个男的老伯伯。你先生还在不在啊？在。在是吧？嗯，他比我大1岁。你爸爸是不是长脸呐、啊、反正差不多吧，跟我好。哎，上次土壤鼻子很大。嗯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好了，
把妈妈你再帮你爸爸念一点经。好，你把刚刚我说的几百张啊，拿个70张出来给你爸爸，烧给你爸爸的药经，烧给你爸爸，好吗？可以，可以，没问题。其他没有什么大问题。目前来讲，老妈妈，你暂时在一年当中不会走掉。如果你好好修，台长争取明年再来看你们的话，我希望你再过来。台长刚刚已经给你加持过，我至少可以保证你一年当中不会死掉。好，台长，我还是感恩。我再问一个，我的佛台，我佛台上的请供的现在是两尊观世音菩萨，一尊阎来的，一尊就是东方台的，有尊阿弥陀佛，有尊地藏王菩萨。我这个佛台上这菩萨吧，有时候我忏悔，就是对着满面的时候，这菩萨我供。你面对佛台的右边，最右面那尊菩萨啊，要当心啊！你供的是哪位啊？慈的观世音菩萨，20多。不是，你面对的佛台最右手边那尊。慈的观世音菩萨。观世音菩萨，这个观世音菩萨已经有其他灵性在里边了。我就是想问台长这个。看见吗？大家看见吗？那我把他有感觉的人都有感觉的。那我把他请下来，请下来七七七吧、哦，因为这里边有其他灵性了、哦，而且你还要给他念小房子，老妈妈听得懂吗？听懂，念多少张？好吗？念多少张？老妈妈，你请下来之后念小房子，你念14张，请下来之后，在这个观菩萨这个墙边上还要贴个山水画。因为你这个隔壁那个房间很脏啊，隔壁的房间旁边那个是洋人生，女的挺干净的。他佛台面对佛台右手边这个房间，就是我自己的房间。是你自己房间啊？你床头在哪里啊？床头跟佛台在一个平面墙上。你跟他在一个平面上啊？对啊。你把床要移开，不能再跟佛台太接近。是吧？那你在这个边上有没有什么厨啊？放什么东西啊？没有了。这里不干净，老妈妈。哦、好好好，贴个山水画吧。好了。好吧。好。其他没什么。三，你的卫生间门要关起来。好。你的卫生间是在你右左手边。对，进门左手边。哎、嗯。我贴了一张山水画。什么？我已经贴了一张山水画，这个厕所当中。啊，卫生间这里把门关起来，老妈妈，好吗、嗯？其他没什么，猴子，一个灵猴很重的，哦、你当心啊！你我讲个事情好吧？好，你经常会像猴子一样啊，有时候脖子啊不舒服。是是，听得懂了吗？听懂了。我再问一下师傅，我的眼睛总是像点了小房子红点以后就什么都看不见了。我也点了小房子。哎哎哎，你不要讲话，我帮你看一下、啊、属什么？属蛇的，41年。71年属蛇的眼睛是吧？嗯。那我告诉你，有一个眼睛还看得到一点光，看得见的，只是看得模糊。对。嗯，不是两个都看不见。是。啊，左面看得见一点。是不是有灵性呢？应该也是，不过这个是你哭了太多了，你经常想一个人哭了很多，听得懂吗？反正我就忏悔的事哭得多。嗯，老妈妈，这个眼睛还有救，好吗？好，这个眼睛还有救，右眼睛有点麻烦，好吗？那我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你赶快念准提神咒，一天49遍。好，好吧，求观世音菩萨让你眼睛 好。然后呢，自己经常给菩萨佛灯上供油，因为凡是供油的话对眼睛好，经常在菩萨面前献花的人会越来越漂亮的。好，哎，都是这样的，所以都有讲究的。 好吗老妈妈？那我说眼睛的小房子念多少张了？小房子跟刚才一样，好吧，你念下去眼睛也会好起来的。你不要着急啊，老妈妈啊、哦，你放心了，台长刚刚已经给你加持过了啊。感恩师傅，感恩观世音菩萨。